这个水壶都要那个，就是这种壶啊，也要浇过。对啊，对啊。这个壶可以定温啊。对哦，这种吗？对啊。它这个都有设计过，这壶嘴都有设计过。所以是台湾还是进？这个，这个进口的，这个一只要3000-4000块，哇，4000多块。然后冰镇的时间也要。大家知道，这是瓜地马拉的豆子，然后它是比较浅中焙的豆子，那喝起来会有水果的味道，苦味比较少，然后比较偏向会有巧克力、椰奶、坚果。